原来 TVB 这么多的艺人，竟然很多都是真正的夫妻。最后那一对，我今天才知道。原来 TVB 这么多的艺人，竟然很多都是真正的夫妻。最后那一对，我今天才知道。一下暴露了当年追 TVB 的年纪，看过这么多 TVB， 我绝壁是老了。说实话， TVB 大多数的艺人都真的很熟啦，一直看他们的电视剧，而在这些熟脸的艺人里面，竟然有好些人是夫妻，有一些我们很熟悉啦，但是有一些你可能不一定知道哦。一，郭晋安和欧倩怡。郭晋安跟欧倩怡拍拖七年，于2006年结婚，育有一对子女。婚后的欧倩怡虽然是全职家庭主妇，但不停学习，学甜品，煮西餐，营养学，考驾驶传牌，最近更读心理学。郭晋安自称很幸运遇上欧倩怡，这些年相处两个互相取长补短，非常幸福。二，刘青云和郭蔼明。两夫妻给人的感觉就是神清气爽，很难感觉到郭蔼明已经49岁，刘青云也52岁了，就好像人生才刚刚开始，两夫妻都有一种不动声色的意气风发。两人结婚已经18年，真的只有很好很好的爱情才会给人这样的光芒。三，关咏荷和张家辉。说起张家辉的婚恋故事，最深的印象是 TVB 当家花旦关咏荷，在最当红时下嫁没名气的大龙套张家辉，当时轰动港台演艺圈。他们的爱情真的很美好，有20几年了吧。四，陈豪和陈英梅。2013年5月25日，陈豪与陈英梅宣布结婚，并于2013年6月13日完婚。2013年9月29日，陈英梅被曝光5个月身孕，并于12月5日产下一子。2016年4月，陈英梅的经纪人4月28日晚宣布第三个宝宝已出世，终于是个女 baby 啦。五，王浩信和陈自瑶。超喜欢这对毫无违和感的一对姐弟恋，喜欢。六，陈国邦和罗敏庄。
现代爱情故事不再是男追女，女追男往往更得心应手。眼前的罗敏庄、微微及陈国邦就是绝佳例子。说起当日相恋经过，妹妹坦率直接地说：是啊，当日都是我追阿邦，相识不够一个月我就主动出击，跟他说我好想照顾你，就算拍拖年纪求婚都是我主动买戒指，有感觉为何不直接讲。七，吴诺言和陈琦。吴诺言和陈琦拍拖七年密不透风，到2009年才突然传出二人结婚的消息。吴诺言表示，这次突传喜讯不是因为未婚妻有孕，只是想趁牛年双春间闰月成好事。八，陈家辉和梁小冰。1992年，梁小冰和陈家辉出演电视剧《兄兄我我》时互生好感，开始发展恋情。2000年，两人正式结婚，结束长达八年的恋情。适逢剧集《少年梁祝》于台湾中视首播，两人首先于2月29日在台湾举办一场古式婚礼，3月4日于香港教堂举行西式婚礼。2007年4月9日，梁小冰诞下男婴，取名陈阳毅 Lulay。 9，钱嘉悦和汤盈盈。好了，来看甜到爆的嘉悦哥和盈盈 Sweet。 10，杜燕哥和韩玛丽。我真的是今天才知道他们是夫妻啊，隐藏得很深啊，哈哈哈哈哈。杜燕哥，北京人，从事配音工作约20年，无线配音曾经一哥，曾在1995年代金庸剧里分别配了杨过、郭靖、令狐冲三个不同的人物，得到观众的好评。更是笑看风云、天地男儿、天地豪情、创世纪这样的台庆大戏中配男主角，声音给人留下深刻印象，富有变化，跳脱自然。之后因为捞家和谷谷的离开，失去唯一哥配音的机会，配音产量有所下滑，但仍在冲上云霄，下一站彩虹中配主角，其影响力和贡献对 TVB 可见一斑。很配很配。